呢段影片會教你下載珠寶商展參展商電子工作證，助你提早準備，迎接買家到訪。第一步，先下載 HKTDC Marketplace App， 喺 App Store 或 Google Play 搜尋 HKTDC Marketplace， 下載或更新至最新版本。第二步，管理參展商電子入場證，打開 HKTDC Marketplace App， 按左下角嘅參展商入場證，選擇管理參展商電子入場證，登入我的 HKTDC 賬戶。經網上申請嘅參展商，請使用呢個平台嘅展位申請賬戶資料登入。如果唔清楚賬戶資料，請先向申請展位嘅同事查詢，亦可聯絡我哋查詢賬戶名稱。注意，必須使用申請展位時嘅賬戶登入，先可以管理參展商工作證。選擇你希望獲取參展商電子入場證嘅展覽會，輸入由香港貿發局提供嘅識別碼，選擇自己嘅入場證。你嘅參展商電子入場證會自動下載到 Marketplace App 內。如何轉發入場證兌換碼俾冇登入資料嘅同事？如果有同事需要參展商電子入場證但冇登入資料，你可以按複製連結，然後發送連結俾佢哋。下載入場證時亦需要輸入識別碼，請單獨發送。你嘅同事可以喺瀏覽器中打開你分享嘅連結獲取電子入場證。請注意，呢個並不是展覽會入場嘅二維碼。按確認繼續。同事需要先喺手機上安裝 HKTDC Marketplace App， 先可獲取參展商電子入場證。選擇底部箭嘴以進入唔同應用程式商店。下載 Marketplace App 後，按獲取參展商電子入場證，輸入識別碼，選擇人名對應嘅入場證。參展商入場證已準備就緒，並自動下載到 Marketplace App 內。憑參展商電子入場證，你可以喺展覽會開放前提早進入會場，做好迎接買家嘅準備。立即下載 HKTDC Marketplace App。